大家好，这里是物业老刘啊。我们的监控画面现在有4个不亮啊，你看啊，这是无网络视频，这里还有一个啊。这个是哪一个？这个啊，不是这个啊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到底是哪一个通道啊？这里显示的是8号楼2单元白，那么我们等一下去8号楼去找一下，是不是那里出问题了？我们再看看我们的这个光纤收发器的架子上啊，这一路的光纤收发器啊，有2个灯不亮，应该是这一路出问题了，大家应该能够看到啊。我们现在有2个好的这个光纤收发器，我们把它换掉，2个新的，看看换了以后能不能。这就是我们的8号楼啊，这是管道井，这里面有一个这个我们的光纤收发器，看看啊，就在这里面。我们看一下啊，这个光纤收发器啊，也有2个灯不亮啊，我们看是 B 还是 A 啊？这是100B。我们等一下换一个新的上去。这个光纤收发器啊，它是成双成对的啊，它是分 A 和 B 啊，看看这是啊，有点反光啊，这是 B 啊，就是必须是同型号的，而且分 A、B。我们现在已经把这个新的光纤收发器换上去了，但是只有3个灯亮啊。看来这个2个还是型号还是有点不一样。不行的话，我们把这个中控室啊2头都换掉啊，那一头也换掉，换上同样的光纤收发器，看看是不是行。我们现在把这个光纤收发器也换掉，看看能不能好。现在把这个光纤收发器也换上去了啊，6个灯全部亮了啊。我们再看画面啊，这几个画面已经恢复正常，说明这个应该是这个光纤收发器坏了，因为前天晚上啊打雷了啊，应该把光纤收发器打坏了啊。好了，今天我们这个视频就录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再见。